看一下好，啊，补视目睭啦，对不？啊，所以咱虽然无讲安尼拢学出来吼，但是咱嘛会当为遮开始学习啦，吼、哦。所以学会的人爱结善缘，若讲啊，你甲我帮忙啊，咱来甲帮忙啊。那么这个是真心啦，啊，真心对，袂使自私自利啦，唔好讲念佛的人足自私的，吼、哦，安尼袂使。第三，回向发愿心。啊，回向发愿心就是大悲心啦，啊，咱悲心啊，要利益一切众生，啊，所以呢，咱有这个大悲心，看到众生受苦，啊，就敢那咱受苦同款。那么看到众生需要，就是敢那咱需要同款，啊，回向一切众生啊，发愿啊，啊，要帮助一切众生，啊，所以呢。如果有发三种的心，就会往生啊！那么呢，当然啊，佮包括爱念佛啦，啊，念佛了，还佮有即个自信心、深心、佮回向发愿心，啊，我来讲，积三心者，必生彼国。如果有这三种的心的人，一定会往生极乐世界，啊，所以咱嘛爱学习啊，咱即嘛爱无所住啊。应无所住啊，生清净心啊，哈、啊。了后呢，虽然无所住，无执着，了后还爱深心啊，爱修一切善法啦、啊。这就是亲像《金刚经》内底讲，爱无我相、无人相、无众生相、无寿者相，这就是真心嘛。啊，了后还阁修一切善法，哦，众善奉行，安尼积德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修一切善法就是深心嘛，所有的功德。啊，佛菩萨呢累积的功德，咱嘛是安尼做，啊，叫做深心。第三回向发愿心，就爱回向哦，这个众生啊，爱利益众生的，哦，啊，如果有这三种的心，就会当往生彼国啊。所以咱念佛的人嘛爱学这啊，啊，唔好讲念佛的人啊，互人感觉讲啊，这念佛的人啊，无自卑啦，啊，念佛的人啊，真自私啦，啊，念佛的人啊。拢顾家己啦，吼、哦，安尼就毋是合乎啦，啊，合乎就是爱照即个所在所讲，吼、哦。过来讲，佛有三种众生，同得往生，吼、哦。三种的众生拢会往生啦，吼、哦。那么何定为三？一者诸心不杀，其诸戒行，吼、哦。爱诸悲心，吼、哦，无杀生，吼、哦。其诸戒行，吼、哦，安尼人会往生。啊！伊讲我这有三种的众生会往生，第一爱慈悲心，无杀生啊。了具足种种的戒行啊，比如讲咱八关斋戒、五戒啊、菩萨戒，咱来当慈悲心，安尼无杀生，安尼就会当往生到佛的世界啊。就像《地藏十轮经》内底讲哦，比如讲咱有十善业，十轮就是十善业啦哈。啊地藏经啊，十轮地藏十轮经来在讲，如果咱让修不杀生，一直修修修修修，哈、啊，就正宗十种的戒哈，咱、啊、修一种，会当修到呢完全坚持哦，我不杀生啊，那么安尼你咪当教佛的世界啊，那么如果啊，我无得不杀生，我就无怕妄语，我无无白讲啊，我无妄语啊，那一直修修修修，这不妄语，一种咪当去佛的世界。吼、哦，啊无讲我无妄语，我卖两舌，我卖讲是非，唔好讲这个人安怎，迄、那个人安怎，我就一直修坚持，我这个拢不爱讲，吼、哦，甘愿人笑我念头拢唔知，我嘛不爱讲，吼、哦，唔好讲我当作足强足高足牛，我消息足灵通诶，吼、哦，我拢不爱，啊、哦，我拢不爱讲，安尼，啊，安尼干那安尼卖往生佛的佛国，会当升到迄个清净的佛的世界，吼、哦，所以这地藏十轮经内底讲。你实善业，你就一项做甲好，不杀生就拢无爱杀，吼、哦，不偷盗呢就拢无要偷，啊、哦，大人的物件唔是咱的，拢唔好去共摸，啊、哦，咱就做甲到，哦，那么做完满，一项啦做会头哦，就不得了，哈、哦，一直讲地藏十轮经，讲、啊、你一项啦做会头，就讲升到这个清净的佛的世界，啊、哦，咱若发这个愿呀。哦、所以这个所谓讲三种的众生啊，伊会当往生啊。第一种来讲，啊无伊就是不杀生啊，伊即马无要杀生啊，自心、自悲心啊，对一切众生拢自悲啊，无要杀。
了具足戒行啊，你才读上大乘方等经典啊，啊无就是读经典啊，无你就坚持一直读啊，看要念阿弥陀经啊、地藏经、金刚经，一直念一念，坚持啊，啊，读上大乘方等经典啊，安尼就去修啊，三者修行六念。会向法官生彼佛国、哦、那么第三个人就修这个六念、哦、六念就是念佛、念法、念经、哦、咱这念三宝，再来念戒，念咱的戒律、哦、我修这个戒律、啊、念师、念布施、哦、第六念天、哦、念天不是咱一般的天人的天啦，啊，依照这个，依照经典来讲，天就是第一义天啦，第一义的啊，第一义地、圣义地，叫做第一义天啦，啊，也就是讲第一义天呢，就是呢十地菩萨叫做天啦，啊，咱念天不是念一般，依照这个大波涅盘经来讲。念天不是讲念这个道理天啊，他法自在天啊，大梵天，不是念这个天啊，是念这个呢十地菩萨啊，顶格菩萨、观世音菩萨、地藏菩萨这种的啊，叫做念天啦 啊。那么呢，所以呢，念界、念师、念天，这叫做欲念啦。所以念天就是念这个。啊，十地顶格的菩萨同款，吼、哦，这是念第一地啊，圣义地啦，哈、哦。所以三者修行六念，哈、哦，了后回向法愿，生彼佛国，哈、哦。那么意思讲，咱来当诸心不杀啦，啊、哦，具足戒行啦，或者是我读这个大乘经典啦，啊，是讲我修这个六念，我念佛、念法、念经。啊，念戒、念师、念天，你后来回向法愿啊，那么咱来回向啊，以这个功德来回向，了法愿要往生彼佛国阿弥陀佛的世界啊，基础功德一日乃至七日啊，积足这个功德呢，就讲咱这个头前讲诸心不杀啦 啊，乃至。这个修行六念啊，咱若起这种的功德，一日乃至七日积德往生，啊，一天乃至七天，啊，就会当往生，啊。那么啊，当然个包括念佛啦，啊，这个善导大师讲啊，包括念佛啦，就讲你做这个功德了，搁念佛，一天乃至七天就会往生啊，啊，这拢世尊讲的啦，啊，释迦牟尼佛讲。所以呢，咱就要相信释迦牟尼佛讲，哈、哦，你若做这个功德，哈、哦，当然一天乃至七天啊，如果你秒钟再来做，嘛是会往生啊，啊、哦，那么平常时啊呢，一天安尼做乃至七天，安尼一直安尼做，咱到你秒钟就会往生啊，啊、哦，所以这个呢，咱看过去的祖师真济啊，啊、哦，拢到你秒钟再来念佛，嘛是会往生啊。啊，就是过去这个慧远大师一个弟子啊，少年啊，啊，那么出家了，真少年三四十岁就破病啊，看起来就无救啊，特别往生啊。那么这个慧远大师就甲伊讲，你着念阿弥陀佛，啊，伊就摕一支蜡烛给伊啊，你观这蜡烛的光，就是阿弥陀佛的无量光啊，观这光明，就是阿弥陀佛，你着专心想阿弥陀佛。伊敢那迄暗看啦，就念阿弥陀，迄暗就望到阿弥陀佛，带去极乐世界。过顿工就往生极乐世界。哦，所以呢，伊迄暗念佛啦，到过顿工就讲啊，我敢那一暗念佛了，阿弥陀就带我去极乐世界，我往生极乐世界，我会往生极乐世界。过顿工就往生啊。哦，所以呢，依照经来咧讲，一日乃至七日就会往生啊。啊、哦。所以咱若讲啊，照这个所在讲，一日、两日乃至七日哦，拢照佛所开示安尼做，咱拢会往生极乐世界。吼、哦，所以唔知开始讲阿弥陀佛去处不远，
极乐世界无远啊，足简单诶啊。那伊照世尊释迦牟尼讲，阿弥陀离开咱无远啊，阿弥陀就在咱诶心中啊，阿弥陀四十八愿就摄受咱啊。每一个人拢会往生无远啦。你只要照这个所在所讲啊，呢一工乃至七工啊，啊，那么呢，咱发这个心，我要持戒，我不杀生啊，我来读经典，我来修行念佛。那么一日到七日就会往生啊，啊，所以基础功德一日乃至七日积德往生啊。那么这是上品的人啊，上品的人拄啊就讲爱自性心哦。就讲无我想无人想哦，平常时啊都爱安尼做哈，咱就有机会啊，啊过来读这个大乘经典啊，哈、啊，那么咱就有机会当上品啊，爱发菩提心啊，啊，那么发菩提心，然后呢，啊，接着往生，讲生彼国时，哈、啊，那么若要往生彼国的时阵，初临精进应命果。阿弥陀如来以观世音及大势至，无数化佛百千比丘声闻大众，啊，无量诸天七宝供电，啊，那么意思讲，这个人啊，如果会当照拄啊讲的这安尼修的，到临命终要往生彼国的时阵啊，因为这个人真精进，啊，真英明，啊。就照拄仔讲，自性心、亲心、回向发愿心安尼，发菩提心安尼，哈，也是讲诸心不杀，哈，真精进安尼勇猛呢，绝对要去极乐世界，叫做勇猛啊。就讲我一定要往生极乐世界，我绝对无怀疑，啊，我绝对照佛所讲安尼做。那么呢，伊呢，临命终的时阵，阿弥陀如来，就是讲阿弥陀佛。甲观世音菩萨、甲大势至菩萨，啊，佮有无量的化佛，空中化佛无数亿，哈，无数亿，哈。除了阿弥陀来，空中佮有化佛，哈，化佛，哈。那么佮有化菩萨众啊，也无边，哈。那么呢，啊，佮有呢百千比丘声闻大众，啊，佮有只有比丘声闻啊，哈，即系出家法师的比丘众。嘛真济啊！除了菩萨以外，阁有声闻、比丘、哈、无量，啊，阁有无量诸天七宝供电，哈、啊，阁有无量的天人啊，啊，天人嘛拢来，西方极乐世界的天人嘛拢来接，啊，阁有七宝供电，西方极乐世界这供电嘛拢来，哈、啊，西方极乐世界供电啊，会对着这菩萨来啦，啊，所以呢。包括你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厝嘛拢来啊，来甲你吃。若讲白话，就是讲哦，西方极乐世界不但阿弥陀来，观世音菩萨来，大势至菩萨来，天人来，声闻、比丘、阿罗汉来，啊，包括你的厝嘛来，来甲你吃啊。是讲无车呢，无车嘛来啊，你的飞机嘛来啊，拢来要接引你去极乐世界。所以七宝供电啊，你要大个厝嘛来。啊、哦，来给你吃啊、哦！那么观世音菩萨执金刚台啊、哦，那么观世音菩萨提咱的金刚台，要往生的金刚台，以大势至菩萨自行正证啊。观世音菩萨提金刚台，啊，甲大势至菩萨就到咱这个修行者的面头前啊、哦。那么阿弥陀佛，放大光明，照行者心。啊，观世音菩萨甲大势至菩萨到咱的面前的时阵，迄个时阵阿弥陀就放光，放光呢，放大光明来照这个修行者的人，照伊的心啊。那么依诸菩萨受手应接啊，那么阿弥陀佛甲诸菩萨，就是阿弥陀佛啦、观世音菩萨啦、大势至菩萨，大家拢受手，就是撑手啦，撑手要甲咱接。啊，受手应接，就讲当时哦，阿弥陀佛甲这些菩萨，大家拢撑手，啊，要来给咱接引呐，啊，撑手出来啊，啊，放光了，大家手就撑出来，要接。观世音大势至以无数菩萨赞叹行者款尽其心，啊，迄个时阵啊，大家撑手要来接啊。观世音菩萨、大势至菩萨，甲所有菩萨，就赞叹讲：“哇，你修行精进啊！
那么当然这段无讲伊的这个内容啦，咱若上品中心就会讲，讲了你安怎修行，那么安怎甲赞叹，这段是无甲讲安怎赞叹。但是呢，观世音菩萨甲这个大势至菩萨甲这个菩萨，就会赞叹这个修行人。哦，意思讲你真无简单呐、啊！你发自性心、亲心、回向发愿心，啊，你诸心不杀，读这个大圣经典，啊，那么念佛，往生极乐世界，啊，那么真无简单，啊，劝尽其心，啊，会当劝得啊精进这个人的心。行者建议欢喜踊跃，啊，自见其心生金刚大。啊，虽穷富孝如贪之庆，往生彼国啊。那么呢，佛奉公啊，这佛菩萨个成就了，菩萨个个赞叹了，这个修行者看了足欢喜的啊。阿弥陀佛，观世音菩萨、大势至菩萨拢来，佮个成就要接，佮个赞叹啊，讲我这乖囝佮个念佛啊。那么呢，哦，足欢喜的了呢。自见其心生真功德，伊家己看到家己啊，欢喜踊跃，就是讲欢喜咧，就要跳起来同款啊。那么自见其心看到家己爬金刚台去了啊，看到家己啊，身在金刚台啊，坐你这个金刚台啊，虽将佛号如贪之庆往生彼国啊。那么伊看到家己啊，哦，爬金刚台。了对阿弥陀佛这个菩萨之后呢，如坛之境呢，往生彼国。坛子就讲咱叠一个镜头，叠一个安尼尔，诶，时间就已经到西方极乐世界。啊，坛子前啊，就是讲咱镜头叠一个，啊，一个时间就到西方极乐世界啊，有紧无吼？佮毋免屈身背请，后壁是屈身背请啊，手屈落来，佮撑住个时间就到极乐世界。啊，这个呢，上品的人叠一个镜头啊，就到西方极乐世界啊。所以阿弥陀，这个释迦牟尼佛讲，阿弥陀去处不远啊，哪有远？叠一个镜头就到啊。啊，咱若讲世间，讲学在咧比赛100公尺，你走偌紧？先变一下尔，再开始跳咧水咧，开始游啊，哈，啊无就开始走，那个变，人已经到极乐世界啊。啊，你佮开始走尔，等个走到当时。哦，走100米嘛，爱上紧的嘛，爱9秒外。哦，咱摕着棒，开始在要跳咧水要游啊，开始在要走啊，运动定的时候，人已经到西方极乐世界啊。哦，安尼逼一下到西方极乐世界。哦，所以呢，弹指琴啊，就讲叠一个镜头的时间啊，就到西方极乐世界。哦，生彼国语见佛色身众相具足。哦，见诸菩萨色相具足。光明宝林演说妙法啊，那么呢，一直叠镜头的时间，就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啊。那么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了后呢，看到佛身身相啊，见佛色身众相具足，意思讲看到佛的32相啊，80随行好啊。那么一相84000好，一好84000光明等等啊。哦，拢看个清清楚楚，哦，目眉啦、目睭啦、面啦、手啦、脚啦，拢看个清清楚楚，叫做众相具足。哦，那么呢，种种的好拢有啦。像咱经典内底讲哦，看到佛内底门根空内底，佮有无量的诸佛，佮有无量的众生伫内底修行，拢看个清清楚楚啦。哦，所以众相具足。哦，那么见诸菩萨色相具足，看到。这些菩萨嘛是拢具足，这个相好，光明宝林演说妙法，还佫看到啊，西方极乐世界拢放光啊，七宝的树拿拢会说法啊，迄阵真正听到啊，哦，对，咱咧阿弥陀经讲，这微风吹动诸宝罗网拢会说法，迄个人往生了呢，啊，看到遐树啊，拢咧说法啦，拢咧念佛念佛念经啊，树啊念佛无简单，对不？鸟仔念佛阁无啥，树仔会念佛呢，哦，鸟仔阁会啾啾啾呢，人咧树仔会念佛呢，所以看到即个光明宝林的演说妙法，哦，这是上品往生的人，伊到遐个所在看到佛、看到菩萨，拢是上好，阁看到树仔的说法，哦，放光，哦，
那么这是上品往生啦，哈、哦。那么咱时间关系，咱今仔讲到这，哈、哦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众生无边誓愿度。烦恼无尽誓愿断。法门无量誓愿学。佛道无上誓愿成。好，请放掌。啊，咱请拍开第一页。啊，咱昨讲到这个上品上生。啊，咱看，第一页顶面。啊，后壁算起来第三行。啊，讲佛告阿难，啊，即为提示呢，凡生西方有九品人，啊，就是讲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人有九品的众生，九品的人，啊，那么咱头前有讲过啊，啊，释迦牟尼佛讲为着未来世一切凡夫啊，啊，要往生的人，啊，所以这个九品呢，拢是凡夫的众生，啊，那么上品上生者，若有众生愿生彼国。发三种心即便往生，哈、啊，然后凡夫众生想要往生，要发三种心，啊，讲何等为三，哈、啊，多三种呢？一者自性心，二者亲心，三者回向发愿心，哈、啊。那么这三种的心呢，就是发这个菩提心，哈、啊，叫做发三种的心。那么这自性心、亲心、回向发愿心呢，啊，那一向有两种的解说。一种就是讲，依照这个大乘起信论来注解者，哈，就是讲自性心就是直心啦。大乘起信论叫做直心，直心呢正念真如，哈，念这个真如的不生不灭，念这个诸法的实相，无我相，无人相，哈。那么呢，这是叫做以大乘起信论讲直心正念真如啦，无我相，无人相。那么离语言相，离文理相。啊，离心恩相，这是直心的正念真如。那么亲心呢？依照这个大乘起信论来讲，乐意修集一切功德。啊，咱为着要成佛发菩提心，所以一切诸佛的功德啊，六道万行，那么一切功德咱拢爱修，这是亲心。那么第三回向发愿心呢？依照这个大乘起信论来讲，啊，大悲心。啊，那么救度一切众生的心，啊，要呢度一切众生的心，叫做大悲心，啊，那么这叫做发三种的心，对当往生，啊，下面讲具三心者，必生必生彼国。如果有这三种的心呢，一定对当往生西方极乐世界。那么这是依照大乘起信论，啊，马明菩萨伊的注解，啊，伊的相对这个经论对照来讲，来安尼来注解，来解说这三种的心。如果有发三种的心，就会当往生极乐世界，啊。
那么呢，咱念佛的人要往生极乐世界，咱一向听人咧讲的时阵有两种的讲法。一种的讲法就是讲，认为讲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真困难，就是讲因为这是佛的世界，那么迄是清净的净土，咱凡夫众生业障深重，无迄个程度，无修到迄种的境界，要往生极乐世界无遐简单，所以呢，为古早。到现在，乃至即卖法师、即卖人，有真侪人讲往生无简单，毋是普通人咧去的，咱也无咧一心不乱，咱也无法度讲相处不断。那么呢，也无净念相继，那么要往生无遐简单，那么另外一种呢，有某人讲往生真简单，比如讲地价大师讲往生真简单，那么印光大师讲往生真简单。往生极乐世界比你后世人来做人较简单，那么呢，善导大师嘛讲往生真简单，只要呢一切凡夫无管伊罪业福报济少，无管伊修行时间长短，只要呢肯要念佛，念一世人乃至念七天一天，那么这个人拢会往生极乐世界，所以呢，因此呢，咱也讲往生极乐世界。那么一向来讲有两种的讲法，所以呢，咱若是念佛的人，可能会听到人有人讲足困难往生，那么嘛有人讲真容易往生。那问题就是讲，咱要相信什么人的话，你要相信什么人的话，你要听什么款的看法，什么种对一种的见解，那么呢，咱若就这个世尊所讲的经，依照世尊来讲。伊是讲为着凡夫的，如果就这个经典来讲，经典下呢，以世尊来讲呢，这拢是容易往生。但是呢，问题是什么？都自性心、潜心、甲回向发愿心啊。那么咱啊，如果依照大乘起信论来讲，讲的那是定义发菩提心共款啊。发菩提心呢，爱呢正念诸法的实相，一切法的真如，不生不灭。了后，还阁要发心要修一切功德，阁来要度一切众生，这是这个依照起信论来注解。那么如果讲依照善导大师啦，善导大师伊讲什么叫做自性心呢？伊讲自性心就是真实心，真实心就是讲我真实咧，我真咧，唔是虚妄咧，我真实为着自利，我要了生死，我要成佛道，我真实为着要利他。我要度一切众生，那么这叫做真实心嘛？真实就是无希望，无希望。那么当然，咱讲啊，有的人讲往生真简单，啊，有的人讲往生无简单，那比如讲，咱往生讲真简单的人，伊会讲啊，你看有的人啊，你命中个助念伊就往生，有的人讲往生无简单，你看有的人啊，一世人念佛咯，到尾啊个助念讲赶人走，嘛有啊，对不？伊个有诶啊，我听真侪人讲啊，听毛法师讲啊，讲啊，人临命中要个念佛，讲嫌差，嫌差赶人走，赶人走了就往生，毛法师临命中往生嘛会颠倒诶啊，所以呢，看咱徛在虾米角度，即种诶事例啦，即种诶代志拢捌发生过，就是讲。有的人呢，一世人无什么修行，无什么学佛，临命终你家开始，人伊就往生啊。有的人呢，一世人咧念佛、发心、布施，到临命终个念佛啦，伊嘛讲嫌你差，伊不爱去，所以呢，这是代志拢有这种的代志啦，嘛是一种的事实啦，那么呢，差别就伫倒位呢？那如果依照善导大师来讲，真实心嘛。就讲这自性心就是真实心，讲比如讲咱念佛，咱来学佛是真正为着生死吗？啊，是真正为着众生吗？啊，是讲只是家己无聊啊，来攀缘呐，来住厝无人啊，来这甲人开讲啊，是讲为名为利的啊，为着来这表现的啊，为着来这关东关西啊，就是讲有当时候咱学佛的心到底是什么心嘛？那么呢，如果是真实心啊，咱真正要为着了生死，有的人唔捌你的阿婆啊，你叫伊念佛，伊嘛往生啊；有的人你命中你家开始，伊嘛往生啊。因为伊真实为着要了生死，
或者是在你命中受苦，或者是讲咧，知影讲世间生死无常，或者是呢，触动伊宿世即个神经啊，啊，所以人家开始家助念，人嘛往生啊，啊，有个人平常时虽然你念佛啦，你修行，但是我想足重的啊，自私自利啊，为名为利啊，那么呢，这种的我想放不下，到你命中的时阵啊，这个障碍就家己啊。啊，无人障碍咱，是咱家己障碍家己啦。啊，是咱家己障碍家己，就是讲咱家己的念头啊放不下啊，无影真正要对阿弥陀去啦。啊，其实心内拢咧挂念这个世间的代志，挂念这个子孙啊，挂念这个家己的色心啊，挂念咱家己的这个这个偶像啊。啊，所以呢，爱真正真实心，真实心就是讲这个所在。善导大师讲，自性心，就真实啦。咱真正听我大师讲，真为生死发菩提心，就讲我真正为着要了生死，我是真正要成佛的，我真正要离的众生的，我来发这个真实心，所以我来念佛，哈、哦。所以呢，有真心无真心，有得心无得心，哈、哦，就是咱的往生未往生的这个啊、哦、关键啦。如果咱的心盲啊，如果弯弯翘翘啊，那么呢，这个弯弯翘翘，就是讲咱这人心无直啦，无真啦，无正啦。那么这种的人虽然念佛咯，可能到里面种会赶人走、嫌人吵啦，啊无就是放不下厝内的代志啦，啊无就是迄个到里面种的时候，突然间想着讲啊，咱要搁做翁某啦，所以我要搁来啊。嘛有啊，这种的梦想啊，吼、哦，可能咱过去啊，发这个要七世做夫妻，生生世世这个夫妻，那么这个念头起的时阵呢，煞未记讲我要往生极乐世界，吼、哦，啊，我念头起的时阵，煞未记讲迄个愿力，所以呢，和咱啊讲用白话讲，和过去的你打败现在的你，过去的你讲啊，咱要过来做翁某，啊，过去的你捌发这个愿啊，对不？老师人要搁做位，有啊，咱较早可能捌发这个愿，生生世世海水会干，石头会烂，哈、嗯哦，可能咱捌发这个愿，但这个愿会影响到咱，迄是咱过去的咱发的愿。啊，现在你嘛虽然想要去改变世界，但是现在你怕输这个过去的咱，哈、哦，所以呢，啊，迄嘛是咱家己发的愿啦，过去生黑白发的愿，也是现在凊彩讲的话。哈、哦，嘛是会影响到咱家己的心，哈、哦，啊了后咧影响到咱的念头，哈、哦，啊所以呢，无阿多靠迄阵的时候呢，输伊啊，啊输伊啊，所以真实心，哈、哦，所以咱讲业，啥物叫业障？咱拢会讲业障，阿家种来未往生，遐冤亲债主来啦，公妈来啦，子孙来啦，啊，迄是咱家己的心要受伊影响啊，哈、哦，咱若比一个例啦。比如讲，咱大家拢做老母的人，如果你有一个囝两三岁，啊，即马巴肚枵，啊，拄会行路会走，那么呢，佫破病，啊，无饭通食，这个时阵人要甲你掠去，甲要掠去卖啦，掠去倒位。虽然呐、啊，咱无法度控制，但是咱的心嘛会放袂下这个囡仔，对不？你讲啊，伊只有力要甲我掠去，哈、啊，伊要甲我强掠去，强拖去倒，哈、啊，甲咱这个母囝拆分开。但是，咱的心呢，虽然去用控制，还是去用掠去，但是呢，身躯去用掠去，但是心嘛是挂念在这囡仔，对吧？因为这囡仔两三岁啦，拄会晓行啦，啊，即马佫破病啊，佫无饭通食，我若无甲顾，要安怎？咱的心会安尼想啦。啊，虽然身体无法度控制，但是咱的心呢，嘛是会挂念着这个囡仔，同款啊。那么咱同款啊，咱的命中啊，如果讲有冤亲债主啦，有公妈啦、祖先啦，还是讲咱三世夫妻啦，要来甲咱看的时候，咱也是真心，你挂念着阿弥陀佛，哈、啊。虽然呢，伊会当甲你救，但是你的心嘛是伫叫世界啊，心里阿弥陀佛啦。但是阿弥陀讲，你只要有这个心，就会往生啊。哈、哦，所以呢，虽然讲可能有这种的境界，迄嘛是咱家己要对人去啊。靠有讲无要去极乐世界，吼、哦，所以就是这个自性心呢，伊叫善导大师讲，这就是真实心啦，真实心。如果咱真真正正，
啊，是为着要了生死，为着要成佛，啊，为着要往生极乐世界，为着要度众生。那么呢，这就叫做自性心。啊，如果有这种的心，就会往生极乐世界。啊，你这深心啊，咱即马讲的是善导大师的解说啦。如果依照起信论的标准，是非常的悬的啦，非常悬的，讲你爱了解真如，了解不生不灭。那用咱即卖话讲，等于开悟同款啊，啊，证得诸法实相同款。那么这对咱一般人来讲是无遐尼啊容易的。但是咱来依照这个善导大师讲，自性心，就是讲你真真正正啊，要往生极乐世界，真真正正要自利，要了脱生死，要成佛，真真正正我发菩提心，我要利益众生的，安尼就是自性心嘛。第二深心呢，如果依照起信论来讲，我要收集一切功德。那么如果依这个善导大师讲，深心就是深信心啊，深信的心，信心啦，真深的信心。什么信心？就是我相信阿弥陀佛啊，发的愿力无希望，我相信有极乐世界，我相信我业障凡夫，我只有靠阿弥陀有法度救。我相信呢，是方诸佛呢，出广中摄相呢，拢叫咱念佛、念法、念经，迄拢无希望。我相信我一定会得到阿弥陀的接引。那么甚至啊，如果即马有人甲我讲啊，往生极乐世界迄无遐简单，我嘛无爱信，我干嘛要信要极乐世界？啊，善导大师讲，甚至即马有初地菩萨、十地菩萨来现前甲我讲啊，讲啊，迄西方极乐世界拢是假的。我嘛无要相信，我嘛要相信去极乐世界，哈、哦，所以这叫做深信心啦、啊，哈、哦。那么深信就是第一深信，有信心，我绝对会往生极乐世界。我就是要修净土法门，我无管什么人甲我讲啊，甚至要教我开悟，要教我，让我造福，我嘛无爱，我嘛是要去极乐世界，哈、哦。第二个深信就是深行的心，深深修行的心。对，讲我从此以后，我就是哦，念阿弥陀经啦、啊，无量寿经。依照善导大师讲，我就念阿弥陀经啊，专诵阿弥陀经、无量寿经啊，是观无量寿经，啊，佮专心念佛啦、啊，啊，我专拜阿弥陀佛，专念阿弥陀佛，专诵阿弥陀经，安尼就是深行的心，叫做专心啦、啊，啊，安尼叫做深心啦、啊。啊，未讲我做啊，我今日要来念佛，要来往生极乐世界。啊，明仔载啊，人讲灌顶足好诶，啊，我嘛要来灌顶。啊，你明仔载讲哦，咱来参禅足好诶，我嘛要来参禅。啊，明仔载讲哦，迄个倒位诶有啥物法师来啊，仁波切啊，要甲咱喏安怎？啊，我嘛足兴趣诶。啊，那么呢，这就是无专啊。那么善导大师讲啊，深心就讲，咱诶修行是深行。是专修的、啊、那么这个叫深心嘛。第三回向发愿心，就是讲呢，咱以咱家己过去生所修的功德，以及今生的功德，拢回向往生极乐世界，这叫做回向发愿心嘛。啊，不是讲只有这世人修的，包括过去生修生世世，哈、啊，所修的功德嘛，拢回向。啊，这是自己的功德来回向哈、啊。那么另外，善导大师佫讲一句话，讲随喜一切凡夫圣人的功德，以此功德来回向。这句话是甚么意思呢？就是讲，咱过去生所修的功德会当回向，咱今生所做的功德会当回向哈、啊。那么如果随喜别人的功德，就是讲观世音菩萨的功德嘛，使回向。地藏菩萨的功德嘛，说回向；释迦牟尼佛的功德，咱嘛来个回向，互我往生极乐世界。哦，安尼就是贪着啊，冒死啊，对无？叫随喜功德啊。所以讲，随喜凡夫啊，随喜诸佛菩萨的功德，以。